开始念归敬。归敬在这个法本的18页，念这个四句的就好。归于法性，中文可以，中文。诸佛真法宗正中，智者菩提无诡异，我亦是不是是功德，众生愿成佛，诸佛正法尊众生，智者菩提我诡异，我亦是不是是功德，为利众生愿成佛，诸佛正法尊众生，菩提我诡异，我亦不是等功德，为利众生愿成佛。好，大家阿弥陀佛。那上个课程上我们讲的是那个三章，那里就我们结束了上次。那我们今天来开始讲这里那个三学，那大家都觉得已经学过了嘛，所以三学就很简单，我们所谓的戒定慧，对吧？戒定慧。但是戒定慧这个里面，我们所有的佛教的修行的道路全部在戒定慧里面。我们通常怎么讲，佛教讲的戒定慧，这个有共同的戒定慧跟佛教特殊的戒定慧有两种。那共同的戒定慧来讲的话，所有的善事，是一个佛教徒也好，或者不是佛教徒非佛教徒，比如说印度教、基督教或者任何宗教，或者说不信任宗教的人，比如说无神论家，就是不承认有那个因果关系的这种人，也可以做善事，会做啊。这种人也会去做帮忙别人，然后有社会贡献的这种，可以做很多善事。那些他们做的无神论家，或者说非佛教徒、佛教徒，共同的戒定慧有三种，然后佛教特殊的戒定慧总共是有六种。那我们先讲共同的那个戒定慧。那我们通常我们觉得设善业，或者说对设善业，或者说是善道，都那个名称是一样的，设善道或者说是善业。那设善业是不是佛教徒的一个特殊，设善业或者说是善业设善道这个东西。那因为佛教徒的概念来去讲的话，是善业或者说是善道，这个是作为一个人一定有做的事情，必须的有做的事情。那是善业，你们大家都知道吧？可以一起念一下吗？是善业，是善业。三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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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正就是它的印，它的印来讲的话，当然是贪嗔痴，但是贪嗔痴他们本身不是是那个，是恶业当中的，是恶业当中不是，但是它的因果关系来讲的话，当然是贪嗔痴是那个是恶业的因，当然是。那个十善业大部分是我们生口意的，啊，刚刚你们讲的一样，生口意的，对，我们那个身体上面去杀生、偷东西，啊，或者那些，然后就是，说谎话、谎语，啊，或谎语，然后就是这种生气的态度、空怒的这种，这个。对那些，想伤害人家的，想伤害别人的这种心态，那些就是总共有十三个嘛，全部的名字好像我中文里面没办法讲得出来。但是那些是这样看起来是我们佛教都说的话，就是共同的，作为一个人必须得做的，是个。工作或者是个行为，那好像中国人说的好像道德吧，应该是道德，然后这个里面包括那些我们孝忠什么那些都好像那个十善业当中包含在里面，对父母的孝心什么那些都是在里面，我觉得包含在十善业里面。那我们现在这边做的，你们在日常生活中是善业找得到吗？全部？没有，全部没有了。偶尔会犯。犯的大概距，大概的话，大概犯的距离是怎么样？语，妄语比较难，然后心态上的让伤害别人的这种，学的活不会。这个我，别人不知道吗？所以就是可以这样说，开玩笑。但是，这个为什么我问这个问题呢？因为上次我们上课的时候，有些师兄姐妹非常希望在日常生活中，在现在可以有帮助的。就是实用的这种一个修行，我来讲这种一个道路的话，比较有兴趣的说这个话嘛，那就是十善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基础，也可以适用在自己的日常生活当中的一个修行道路。那我们佛教徒的主张是什么？比如说大家都。去学佛的一个目的就是死的时候、死亡的时候，或者说再过了这个一生过的时候，出现死亡的那天，不要去下地狱，希望得到一个活得非常比较好的人生，或者说西方极乐世界，就是这个嘛，就是目的就是这个嘛。那如果你学佛也好，你不学佛也好，反正你要做到十善业，你的一生中十善业，你真的要做到，那你的那个下一生，可以说绝对不会三恶趣，这是佛说的，所以十善业就是非常非常实用的，然后非常有效果的一个孝心的道路，所以，我希望大家都，那个是善业是善道上面去拿那个抓手，去那里开始去学，那个是非常好用的一个基础。那现在呢，然后在我们说那个
定，定的意思你们大家都懂吗？就禅定。我们禅定的话，很多宗教都有禅定，印度教那禅定的部分非常详细，也很多，他们的大概差不多一生当中的一个最大的那个他们的修行道路就是定，定禅定的那个定。这很多宗教都有禅定，而且现在不信任宗教的人也有开始修禅定，为了身体跟心性的健康而去学禅定的也很多。所以学禅定的话也不一定去学佛，然后学禅定的话有什么帮助呢？妄念杂念会控制得住，杂念控制得住的情况下去做是善业的话比较容易，那心情不稳定的状态下就会做乱七八糟的事情，会做出非常不好的事情，对自己对别人对社会都有做出的那些不好的事情，大部分是心情不稳定的情况下就出现的。如果你有一定的情况下你的心情稳定，那个可以在共同的大概比较笼统的可以讲定，禅定的定，心情稳定的那个态度，那个状态叫做定，可以。然后会，那会的话，智慧嘛，大家都知道，智慧就是那个很聪明的那个智慧，但是这边说的智慧是不一定是聪明，因为聪明的人也会做坏事，对。那这边说的会就是该做的是什么事情，该不可以做的是什么事情，这两个的分别清楚的那个聪明叫做智慧。那前面讲的那个戒定慧这三个是佛教徒也好非佛教徒也好，反正就是一般的情况下作为一个人该有去做的或者该学的一个三个道路。所以那个戒定会有共同的戒定会跟佛教徒的那个特殊的戒定会有两种嘛，就是这样子。然后佛教徒的戒来讲的话，当然出家然后沙弥呀，然后比丘尼那些的那个戒律是非常严重，大家都知道。然后我们对你们大家都是在家讲这个也其实没有什么用，也不需要知道。那对于一个在家居士来讲的话，佛教徒的戒特别的戒律是什么？主要是三宝的戒，那个皈依戒。大家知道皈依戒吗？皈依三宝的戒，戒律。皈依戒、五戒也可以，但是有一点差别不一样。皈依佛的话，什么事情不可以做？皈依佛。五戒比较宽，通常我们所说的五戒就是不杀生、不行那些嘛，对吧？当然这些也是，但是皈依三宝的戒律不是这些。其实是皈依我们的自信啊。那皈依三宝。对了啦，皈依三宝，我们先不讲皈依自性的三宝了，因为自性的三宝这样讲的话，我们的那个话题我觉得太高，真的太高太深奥。然后我们皈依三宝的话，我们必须有做，就是通常我们简单来讲的话，皈依佛的话，不可以去皈依世间的
这种神人，外道也可以讲，但是在佛经里面说的是不是外道，说的是世间上民的，世间还没有到神人的这种世间的贵啊、圣啊、天人、天，阿修罗、天，然后就是魔、恶鬼，不可以归这些众生，所以是归佛的戒。归神不可以，对。圣天圣的一本圣有分两个嘛，我们所谓的我们通常讲的圣，比如说大圣、世界创造者的那个神，不可以归。然后比如说我们神人，我们佛教徒所说的那个五道十地的那个第一地开始的那个圣，跟阿罗汉那些当然可以归。那我们通常民众认的那个闹钟的圣就是大圣或者什么圣母，那些不可以归。如果反正就是他是实境的，他没有自己没有解脱的那些众生不可以皈依，这就是皈依佛的戒律。然后皈依法的戒律是其实有几个，但是重点就是不可以伤害别的众生，不可以伤害别的众生，这个就是皈依法的戒律。真的是麻烦，但是真的是这样说的佛经的说法。然后归圣佛法圣，归圣的戒律就是不可以做那个外道，或者说不可以跟外道做朋友，就是直接这样的话就是这么个意思。但是这边说的外道的意思不是基督教或者说印度教什么，不是这个意思，这边说的外道就是颠倒的什么颠倒，颠倒就是因果关系。然后会我们通常人的主张是什么，好事做坏事不做，对吧，就是我们有这种一个概念。那有人真的是有这种概念呢，什么都可以做，有自己得到利益的话什么都可以去做，杀生啊、偷东西没关系啊，色的就是跟就没有了，就是有这种概念的人不可以作为朋友。这个是那个归圣的戒律，听得懂吧？好，那我的中文不好嘛。然后我问一下，归圣，我们先上从下面就上面了，我问问题，归圣的神人的圣，佛法圣的神是什么样的定义？神要有圣性，有面圣人的功德啊，圣宝啦，圣宝。一般的不能算圣吧。比如说什么样的功德，灭地到地。就是这个意思，对。对，那我们具体比较具体来讲的话，就是我们五道十地那个是那个大乘佛教徒的菩萨的道来讲的五道十地这个。那菩萨道来讲的话，见到以后的这两道加行道见到，对吧，见到以后的见到跟修道，然后佛当然了，这些是圣人佛法圣的圣。然后那个天文跟那个声闻跟杜绝来讲的话也是一样，从见到开始变成圣人。那我这种的喇嘛或者和尚都是不是佛法圣的圣，但是佛经的就是
按照佛经的说法来讲的话，四个比丘可以代表，代表是代表哦，可以代表僧的那个代表，可以四个比丘。啊，对，僧众。其实“僧”这个中文的那个“僧”的意思是什么呀？我不知道。但是那个“僧伽”，“僧伽”梵文的“僧伽”或者说藏文的“根顿”，就是有多的的意思，不是一个，不是有很多的意思，几个聚在一起才叫做“根顿”。啊，一个人，我这种一个人不算僧。对，所以不要以僧侣对待了，是吗？是不是？没，他是不必顶礼啦，不必那个。没，完全不是这个。我们皈依跟尊重是两回事吧？是不是？应该是。对，所以我们刚刚说，那这里说的皈依也是不是一般的，就是去拜拜。啊，去个那个静一下，就是皈依吗？不是，那皈依是什么 ？OK， 那，一个人给我一个回答，真的，我想非常想了解你们的那个佛法的那个理解程度，真的。那班长，你来回答。问你来。那个班长，你来回答，皈依是什么样的心态叫做皈依？皈依啊，就是说完全就是说依止这个师长。师长叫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可是这个师长他本身要有师德相啊。对不对？你没有师德相的话，你就会随便叫弟子做一些不该做的事情。对啊。所以这就不能皈依啊。那皈依的那个我们自己的那个心态，是什么样的心态叫做皈依？什么样的心态？假设说我认定这个可以当我的师父的话，当我上师的话，我就完全依止他。可是我要观察他一下，12年，他也观察我12年。好，那其他师兄姐里面曾经有看过皈依的电影吗？看过是看过的，不记得。度过吗？怎么说？其他师兄姐有吗？曾经哦，他是可以。那皈依就是我们刚刚这里说的皈依，就是不是一般的我相信他或者我信任他，他不是这种的说法。那我们这边的皈依就是皈依的话，需要两种心态，一个就是怕，对，一个就是怕，你看哦，一个就是怕轮回。怕轮回，一个就是去，想解脱，那想解脱那个的能力，那也要找对人啊。对呀，就是这两种心态聚在一起才叫做皈依，比如说我们佛经里面这么说的，我现在今天那个时间没有来嘛，库罗瓦当安松格东格人间对这边的观众朋友不一起吧？就这个，我们先怕轮回。怕轮回之后，那怕的话一定要去一个帮助者，一个教护者，对吧？有能力的一个人去找来救自己。那个能力在哪里啊？就是三宝。那就是完全的信任三宝，有能力自己救出轮回的那个痛苦当中，有这种一个心态叫做皈依。就是这个就是皈依，所以那个皈依戒，那个我们的三学当中的佛教徒的特定的特殊的
那个戒，皈依戒。我刚刚讲三个嘛，对吧？你们记得吗？皈依佛、皈依僧。皈依佛的话，什么时候不可以做？皈依法的话，什么时候不可以做？皈依僧的话，什么时候不可以做？记得吗？哎呀，第一个皈依佛的话，什么时候不可以做？对，出世境跟世境的有两种差别嘛，对吧？还没有出世境的，还没有解脱的那些哦，那些种那些身，鬼魔那些不可以鬼，哦，发鬼发了之后不可以伤害众生，鬼身不可以去那个主张，对，主张颠倒的那些人不可以去当做朋友，嗯，但是一定要跟他那个，不是这个犯灵的，不是这个意思，有办法一定去修正他，去帮忙他，去关怀他，当然是天经地义的，佛教徒要做的事，但是就是不可以接受他的影响，对，就是这个意思。如果接受他的影响之后，自己会变成那个主张颠倒的这种人，所以那可以了，在我们不讲太多。那这个是佛教徒的特殊的，跟外道或者是跟其他宗教不一样的佛教徒的戒。那再进一步的话，当然，解脱戒，嗯，然后，菩萨戒。啊，密宗的灌顶戒，那些都有，那些都是佛教徒的特殊戒，但是这个跟你们在家人有一点远，所以我再不讲了就好。然后定，佛教徒的定，这个是非常的广。那我们通常佛教徒的那个，比如说我们藏传佛教徒了，比如说我们的佛学院通常会说什么，比如说你如果去学禅定的话，你最笨最笨，你什么样的一个笨蛋的话，也六个月内你肯定成功。这个就是我们在佛学院当中的我们的老师会这么说，但是我自己本身来讲的话，没有去学过，真的。那但是不知道真的去学那个禅定的话，什么样的情况下会成功，不知道，这那个难度是怎么样，我也不知道。但是这个一般的这种禅定是跟其他宗教共同的心灵上的那个安定嘛，就是共同的。那我们佛教都说的，我们通常去学禅定的话，就是你们有没有在心理上有没有这种一个概念，就是这个就是就应该他有禅定的，是不是有这种概念？对啊，其实有很多人有这种概念。那是打坐，不叫禅定。那禅定是什么？哎，没关系，我们不要这样，反正就是我们这边说的定的意思就是你的注意力放在哪里，那边的那个清楚光明的那个光度叫做定，那个光度叫做定。那比如说我们去思考任何一个事情的时候，大部分我比如说对我自己来讲的话，什么事情都想的没有那么透明，就马马虎虎的，想的没有那么清楚。这个为什么呢？因为你的定不够啊，你的注意力的那个效度不够。所以就是我们佛教徒的禅定就是放在自己的本心上面，心灵上面去寻找自己的原本的那个本质，就那个方面去思考的那个亮度叫做定。
那这个定笑起来有什么用啊？就是下面的那个名对声色，名对声色。我们大家都，那当然了，佛经也是为了生老病死，为了那个面对生老病死而有佛经，也有而有佛法。那当然那个是非常大的一个痛苦啊，但是生老病也是一个自然的现象，我们这个完全不知道。其实我们知道，但是我们没有那么明确的，没有去那么明确的去了解，所以我们怕。所以我们一旦我们真的自己的本性、自己的原本的那个自信吧，如果一旦能了解的之后，是不会死，那个不会怕。那个是佛经说的，我自己没有这个不知道这是什么怎么回事，但是佛经怎么说的，你原本的本质自信你能够有一点了解的话，生老病死你不怕，不要怕，因为这是自然的一个现象，所以不需要怕，不怕。所以面对生老病死或者面对死亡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办法就是定。然后现在的这个社会来讲的话，连现在没有那个宗教的，没有信的，就是完全不相信宗教的人也去学禅定，我们佛教徒当然要学。那学的话，一方面是我们就面对生老病上生老病死有帮助，还有我们日常生活中有帮助，身心的健康。在西方现在非常的那个叫什么，那个禅定的那个部分就是非常的广大，越来每年比每年多去学禅定，他们的目的大部分就是身心的健康，他们不是为了成佛、为了解脱、为了学佛什么，完全不是。心灵开放，然后你的心灵开放，身体也自然而然会放松，不会那么累，然后那个生活中的压力也会减少，所以去学禅定。那我们佛教徒自己本身就有这种一个办法或者这种一个武器，我们不用。对啊，真的，台湾不知道，有可能台湾的那个学佛的在家居士有可能去做有些单转的这种禅定，有可能在西藏来讲的话，大99%是佛教徒，但是去学这种禅定啊什么那些方面的话，就是差不多就是零。佛学院里面当然有嘛，那一般的民众就根本就不会去学这些东西。这是我们佛教徒的一个不好的那个地方。曾经有一个美国的学者讲过一个话，真的，然后现在这个分享给你们听，有可能你们已经听过。世界上的所有的宗教里面，最光明的、最了不起的、最好的就是佛教，但是民众的做法，杀生、吃肉，比如说我们东南亚的大部分的国家就是什么都吃，对吧？鱼、虫、羊、牛、猪、鸡，什么都吃，反正就是不会伤害、没有毒的，所有的众生都来当菜来吃，对吧？我们也东南亚的那个大部分的国家就是如此，东南亚的大部分那些国家就是佛教徒的国家。所以
那个英国学者、那个美国学者说，最好的那个最保护那对保护那个动物的那个道理的那些深度，讲起来佛经是世界上的第一名，但是佛教徒去杀生的话，就世界上第一名。真的有说这个话，比如说西藏跟蒙古，就是杀生为杀生而去那个生活。那为什么有这种的情况，跟为什么有这种的现象，就是我们的教育跟那个教育跟我们的那个生活分开了，没有放在一起。那反正就是大部分人觉得，佛学或者三学就是出家人去学的，对吧？那我们民众去供养他们、扶着他们就好，辅佐他们就好，我们有这个功德。那吃肉那些我们不管，反正我们做自己的生活就好，有这种的看法。所以我们的根本的我们自己的教育跟生活分开了，就出现这种问题。再我不讲很多话，然后就是会。会跟定其实一半的程度上是一半的情况下是很相同，定跟会。但是会的它的特点就是它有分析的这个作用，分析。比如说我刚刚前面说的好的不好的，该做的不该做的啊，然后在空性跟然后这种方面来讲的话，就是无我啊、法我，我干的人我嘛，人我，人无我，法无我，哦，那些的分贝，然后世界上的所有万物的那个区别跟差别，啊，那些就分贝的，那个方面的作用的那个念头那个这是叫做慧。那个佛教徒的他的特点就是，其实这种的智慧，所有的很多所有的宗教都有讲这种的智慧，但是佛教徒的特点的那个智慧，就是无我、空性、缘起那些方面。好像缘起跟空性、无我那些讲的，世界上好像只有佛教，没有其他的宗派。应该没有，所以这个就是一个佛教徒的特点，缘起，将缘起来定那个空性，这个是佛教徒的特殊的一个智慧。好，那我们就大概讲三学，就是这讲这样就好，不要讲太多，那也不会讲。会它要有解决烦恼、解决问题的这个功能才叫做会。这个功能，可以这样。会这个字的中文的意思是我它的那个一个字面上的意思我不知道，但是我们所谓的会的它的定义就是分贝，就是。好的不好的，对的不对的，那些的分别非常清楚的，那个叫做慧。那个用来对付烦恼，就是第一名的那个武器。OK， 比如说无明，我们所谓的无明，对付无明的话，一定要分得清楚，啊，那个，世间万物的本质。万物的本质能够你了解之后，就是反对那个无明了。无明就是不知道的那个蒙糊的那个情况叫做无明。一旦你真的世界万物的本质或者自性你了解分得清楚，那就是对付烦恼。
对付无明，这个可以这样讲。然后慧这个它本质上的字面上的意思我不知道。然后我们刚刚叫的说的那个善学根，再更进一步的话，善学根其他我们所有的佛教的连接关系就是这种一个画图。六度也可以分为戒定慧当中，37道片也可以分为那个善学当中。所以其实这简单来讲的话，所有的五道十地，所有的修行的道路，就是那个善学的部分。这样讲就好，在这个不要讲深入的或者详细的。那我讲的就是藏传佛教建设嘛，我们就是先讲那个二圣六庄严，曾经你们都知道吧，这个知道吧，那二圣六庄严这个花度的那个花像，好像从中国传到西藏的，好像，但是我是说不定，我不肯定哦。但是，曾经我的一个上师这么说的，真的这么说的。然后我们有一个十六阿罗汉，这个的那个画法，也是从中国传到西藏来的，腾卡的画法哦。啊，不知道。我们西藏说是十六阿罗汉的最后面有一个和尚，中国式的这种一个和尚，然后我们西藏人会说这个是十六阿罗汉的功德柱。是谁啊？他的名字叫做给你达尔玛达拉。下次我可以照出来他们那个十六阿罗汉的照片来你们看。然后这个也是可能是从中国传入到西藏的画法，但是那个二圣六庄严那个就是西藏人自己把它拍怎么讲拍办的，就是那个好，那那个二圣六庄严一个一个来讲。先讲前面我们讲过了龙树，那大概是这个是龙树的具体的它的那个事件，什么时候出现在世界上的那个具体的事件是没有，有很多很多说法。但是那个有一部经，密宗的一部经叫做《涅槃在经文殊根本经》，对，文殊根本经，文殊根本经当中提到那个龙树菩萨，文殊根本经里面说，就是佛陀涅槃之后的400年会出现那个龙树菩萨，有这种一句话。按照这个来讲的话，差不多公元前100到200这个中间，然后其他那个龙树的这个事件上面有非常多的说法，但是通常藏传佛教认为龙树菩萨的那个事件呢，他的一生就是600多年，对。这个等一下就有关系。然后那龙树菩萨是我们第一堂课的时候说过，就是大乘佛教的创始者，可以这么说，创始者。如果没有龙树，就没有大乘佛教度。
所以后来的我们中观呢、空性呢，那些缘起啊，那些的通通那些的概念通通都没有。所以龙树就是大乘佛教的创始者。那我们有的时候会说第二佛陀，第二个佛陀也有这种称呼。那讲这样就好。那他的那时间就是600年，有可能吗？你们觉得这里可以问的问题啊？现在快到一个小时，我们上次第一堂课的时候提过一个字，你们记得吗？一生是一生生一生生啊。如果我们通常那个我刚刚讲的文殊，要不要再问文殊根本经里面的那个，按照那个佛经来讲的话，文殊是第五地菩萨，第五地菩萨。而如果按照那个文殊经跟龙树的那个年龄，600年的那个年龄，如果对的话，对得起佛教的理论上对得起。因为佛教都认为，那个大乘佛教认为，到了见到见到之后，你的身体就会变成一识身。对，那那个时候就你是或者或是自由了，自由自在的。然后你的那个身体让别人看也是你自己的自由，你不让别人看，你就是跟那个云一样飘来飘去，也是自己的选择。如果按照这个道理来讲的话，龙树就是活到600年，然后600年之后就在人间消失了，不见了。这种的我们任务或者这种的概念上的人很多。藏传佛教来讲的话，莲花生大师是一个。那大家都觉得莲花生大师还在，现在在。那一般人的这种情况，这种概念上不可能那么多年了。莲花生大师来西藏的时候是1300年前，1200年前，对吧？但是西藏人的概念上，莲花生大师还在。对，如果他是佛的话，当然是在；如果不是佛的话，如果是一个这种龙树菩萨一样这种五地菩萨或者六地菩萨、一地菩萨也好，反正一到了一地菩萨，就你的生死是自由了。你像往生，你像不死，都是自由的。按照这个那个逻辑或者概念来讲的话，真的有可能。但是这个概念现在的历史学家们就没有办法讲这个话，就是我们佛教徒自己有个这方面的那个主张跟看法就好。讲到龙树菩萨，我们休息一下。好，那我们开始吧。这里我忘记解释那个二神六庄严的那个名字的意思。那二神，其实这边翻那个中文的时候有翻成那个二神啦、但是藏文并没有那个神的这个意思。神藏文叫做曲的意思，那个坚柱曲尼就是六庄严，然后六庄严连个宝、这个有这个意思。那个神是在那个名称什么时候翻成中文的我不知道，但是这确实是就是二圣六庄严，这样来翻。那这个里面的那个二圣，或者说两个宝，两宝二宝嘛，还两宝的那个宝，那两位是谁呢？那两位就是
这为根，然后这看得见吗？你们这位根，好像这位根，赢你，好像这位。这个根，这位根，这位，这两个，二神，那两个都是为什么放二神或是两个报的？他们两个的那个论点就是全部是戒律方面的，出家人的那个戒律，怎么样处理出家那个僧团的问题，怎么样去受戒？说这什么有什么需要什么样的条件，那些种种那些，他们两个的论点全部是那个，跟戒律有关系，所以那两尊叫做二报，二报，为什么叫二报呢？因为佛法的根本，佛法的那个存在不存在，不存在佛法的重点就是看。有没有戒律？如果有戒律，就是有佛法；没有戒律，就没有佛法。就是这种的看法。所以这两个半截的，叫做二报，名字叫做释迦观跟功德观。等一下，在下面有释迦观跟那个功德观。那两个，然后我们就，然后龙树我们讲完了，但是龙树菩萨的那个传里面有很多很多事情值得我们就是在家居士也好，或者特别是出家人，现在的我们佛教的出家人，去可以去学习的。当然是这种一个大菩萨的所作所为，都是所有的人都去学习或者去追随的话，非常好嘛。但是他是重点就是处理寺庙的问题，怎么样去，富足起来一个僧团，这方面是他的传里面有很多很多这种的例子。他是等果那年头的。那年头佛学院的，当过那年头佛学院的那个院长，还好像中国人说长老吧，应该是当过长老，然后当过那个院长之后就退位之后，就那个怎么讲？他有一个愿，他去愿问愿望，愿什么愿呢？生生世世成佛之前，从这一来成佛之前，怎么讲？得了什么样的人生都可以，但是愿。不要得一个出家人的领导的这种一个位置上，听得懂吗？他就是不希望当长老，不希望当主持人，不希望当院长。为什么呢？因为僧团的这种我们所说的僧团的。这种，福德，对，僧团的这种福德是非常强的，非常高大的，所以如果你当了一个，长老或者那个佛学院的院长什么的话，难免会，造成那个僧团不高兴的事，对吧？
你们去过西藏的佛学院里面去看过吗？比如说我们去辩论的时候也好，去学法的时候也好，常常一个人看着，或者两个人看着，人多的时候四个人看着，一举一动都是看着，然后非常不方便的，然后有的时候想睡觉啊，或者是什么的，这种歪歪的，或者这样都不行，一定要这样非常真切的也做去念。那这样的时候，那一个人那里看着，然后心里有的时候就是不忍耐，会不高兴。那这种的障眼是龙树菩萨觉得非常的严重，让僧团不高兴的这种事情是非常的严重，所以他的一个愿望就是他那个退位之后的一个愿望就是，我生生世世得了什么样的那个人生都可以，愿不要得出家的领导人，僧团的领导人，就这个是值得我们追随佛陀的或者追随龙树菩萨的那个学生们去思考的一个重点。真的，因为现在西藏的喇嘛也好啊，汉传的师父也好，反正就是啊，当仁波切、当格西、当堪布，这方面是大家都非常的快，然后长老啊，大师父非常想得到这种一个大的果位。那虽然你是有这个福德，当然可以当，但是这方面一定有龙树菩萨的那个专。为什么龙树菩萨去了这种一个愿望，非常有深刻的意思，这个值得去思考的一个部分。然后龙树菩萨曾经在那林陀大学里面做了非常大规模上的一个，现在的话来讲的话，一个运动。真的，他在那林陀大学里面怎么讲，赶出去了6000多个出家人。他赶出去的，因为一方面是不学习，戒律不清净，然后去那个赚钱，反正就是那个那年头大学就是当成一个自己过日子的一个地方，这样看来。然后没有三学，没有去学三藏经啊，这种戒律方面不清净的这种命则上的出家，6000多个出家人赶出去了。这个也是现在的佛学院，现在的寺庙都真的值得去思考，值得去看的一个部分。龙树菩萨做了这种很大很大对佛法有利益的，对佛教有贡献的，做了非常多的事情。那当然是最圆满、最让人的影响力最大的是取经，就是般若经，发扬光大，这个是他的最大的龙树菩萨的一个他的传。然后无著菩萨。无著菩萨这边的那个大部分的那个法本的那个名词是在我按照中文然后去网上抓来的，跟藏文的那个无著菩萨的那些论点跟汉文的那个无著菩萨的那些论点好像有一点差别在于哪里。我没有来得及详细的看，然后我自己的中文也变不好，所以我有一点难处。但是反正就是无著菩萨是
佛陀涅槃之后的九百涅出现在世界上的。那佛陀涅槃之后的九百年的话，大概什么时候？公元四百多五百左右。那他跟释迦菩萨是兄弟，释迦菩萨的接下来会谈。那无著菩萨的故事，你们都当然知道，听过。然后他去那个秀弥勒菩萨，然后三年去修弥勒菩萨，三年之后也没有见到弥勒菩萨，然后再出来也再去修，然后这个总共修了12年的那个故事，听过吧？有人听过，有人没听过。反正就是当初去修，因为他去学那个修弥勒菩萨的主要原因是。般若的那方面是他不懂，对，般若的那些方面是他，他懂得非常多的论点跟经典，但是般若方面他遇到了有些困难，有些般若的内容他，不了解，那就是所以就是那个叫什么那个名字，他反正就是去找一个上师，然后那个上师好像是一个密宗的那个阿斯利，然后那个上师对他灌顶的时候，你们去灌顶的人有吗？灌顶的时候是不是一个花去放那个？对，花放那个坛城的中心那里，然后他是在往西往东什么的，看这种的自己的那个对，本尊是谁，有这种一个看法吗？对，那个时候他得到的本尊就是弥勒，他就那个烧灌顶的时候，他自己得到的那个本尊是弥勒菩萨、弥勒佛。其实弥勒菩萨、弥勒佛都一样，就是一个本尊。然后他去修那个弥勒菩萨，然后他修了3年之后没见到，然后他非常的失望，然后出来，然后他的那个顺序是我有可能我一点错乱了，但是我讲一下。然后他出来做一个小村长，那看到了一个老汉，就是老阿伯，就是非常粗的这种的帖子，这种刷去，然后他去龙树铺那个无助去问那个阿伯，你做什么？我那个刷那个粗的那个帖子来弄那个针，衣服缝的那个针，修，然后龙树菩萨觉得啊，我这么粗的一个帖子弄成那个针的话，那我在3年就是忍耐不足，也是有一点太不好吧，所以他会去修。然后他回去修了3年，也没有见到那个龙树菩那个弥勒菩萨。然后他回来也出来了，那个闭关的那个山洞里出来的时候就看到一个老鹰鸟，那个老鹰他在他的那个他闭关的那个应该是那个外面的一个地方有一个老鹰。他早上出去的时候，他的那个老鹰的那个翅膀，对吧？翅膀就是碰到了一个石头上，然后晚上回来的时候，也那个翅膀碰到了那个石头上。那个鸟的翅膀是非常软的，翅膀的那个毛是非常软的，但是他碰到了那个石头上就有痕迹，石头上就有非常深的这种痕迹，所以。那么的软的一个鸟的毛，有办法那么硬的石头，你能办法弄成这种痕迹的话，我一个人怎么可能没办法修那个弥勒菩萨？所以他又回去修，然后也没修成，3年，又出来的时候就是那个底。
睡得低，睡得低，然后大那个大石头上面时候就是慢慢慢慢的，下面就是有那个洞，那么软的水，水这种软的一个滴滴，就是有办法弄成这么大的空旷的话，我也可以成，也呈现了这种一个决心，去不断的也去学，观想那个弥勒菩萨圆满小乘，那将近十二个月了嘛，十二年嘛，然后他出来就是非常的这种失望的状态中，就是出来的时候就路途中就看到了一个狗，一只狗，那个狗是身上就是有伤痕的，有那个得病的，然后身上全部就有这种虫子，我们肉体上长出来的那种虫子，非常这种可怜的这种，看到这种一个狗，然后他想，如果我没有去那些虫子没有挖出来的话，那个狗肯定会死，如果挖出来的话，那些虫子也会死，所以他去找那个村子里面去找个稻子，那个稻子也有个名字了，我忘记，反正那个去找借这种一个稻子来，然后自己的胳膊吧，这个是胳膊嘛，对吧？胳膊上就拿了个一块肉，放在那个葱，然后就是他也舍不得用手来拿那些虫子，就是去嘴巴舌头来去拿那个虫子，他这眼睛闭着的就开始抓那个虫子的时候，就然后他碰不到那个狗，然后他眼睛大开的时候，就那个狗就不见了，就是一个光明的中间就有见到那个弥勒菩萨，这个，然后他就是哭嘛，你这节我们大概在白话里讲的话，你那么狠心呐，我那么的辛苦，十二年就不断的修，你为什么没有那个亮相给我看？然后那个弥勒菩萨说，不是我不让你看，你自己的福德不够，我一开始就有你的身边，你来那个山洞里面开始修的时候就有你的身边，但是你自己的福德不够，所以你没有看见我，但是刚刚你就是发了那个慈悲心，发了那个非常强烈的一个慈悲心，所以你的福德增长的非常的多，所以就你现在就有办法看见我，就是这样。然后就跟弥勒菩萨一起去兜率天，真的怎么说的，跟着弥勒菩萨去兜率天，然后学般若的那个神光的神圣的那个般若的内容，反正就是刚刚讲的五道十谛啊什么的那些的，所谓的五部大论里面的那个般若的部分，那个去学兜率天，那里去弥勒菩萨面前学了之后，就那个弥勒无论从兜率天带来了人间。然后弥勒无论发扬光大，自己也写了很多弥勒无论方面的这种论点，这些就是这些啊，庄严大乘什么经论，好像庄严大乘经论，藏传佛教的概念来上说的话，这个是弥勒菩萨的论点，不是无著菩萨的，但是那反正跟无著菩萨有关系的，这个是大家都通常讲的无著菩萨的一个普遍讲的一个无著菩萨的一个故事，但是印度的大师们，那个那林陀的大师们中不认同这种说法的也有，真的，他们说不是对，无著菩萨没有去兜率天，
但是他在禅定的过程中，就有听弥勒菩萨的那个讲法。他自己去读舍听，跟着弥勒菩萨一起去读舍听的那个说法，不认同的印度的大师也有，哪里多的？然后弥勒无论从读舍听，无主菩萨去读舍听带来这个人间的这种说法，不认同的也有。弥勒无论从早期佛陀时代就有。这种主张，就是有这种看法的印度大师也有，这是也不是一般的印度大师，就是南林陀大学的，非常著名的有些大师的论里面有这样写，这样说，但是反正就是大家都藏传佛教界，就是比较认同的，就是我刚刚前面讲的这个故事，这个历史。然后这个地方叫做如恰冈古扎嘎什么的，是那个云南，中国的云南那边有一个佛教圣地，你们知道吗？云南有一座山，云南，中国云南，云南，不，在汉地。美丽学生是藏区啊，不是啊，鸡子山，对，鸡子山，对，那觉得无主菩萨去学弥勒菩萨的那个地方，有人觉得就是刚刚那个山呢，什么山？鸡子山，鸡子山，对，就是。记的那个叫的意思嘛，对吧？记住声，对。对，然后印度也有那个记住声，巴基斯坦也有记住声。那哪一个是真的无主菩萨去学弥勒菩萨的那个记住声是不知道，反正有这种说法很多。哎呀，那为什么龙树跟弥勒是两个大乘佛教的创始者？大乘佛教的那个般若智慧方面的创始者是龙树，然后在人间来讲的话，大乘佛教的这种悟道师弟、道上面的那些创始者是无著菩萨，然后追随无著菩萨的那个教派叫做唯识，然后龙树追随龙树菩萨的那个教派叫做中观，这两个就是大乘佛教，是两个教派，两个派吧，宗派吧。就是只有这两个，没有其他的大乘佛教。好，然后圣天龙树的弟子，然后他的论点就是有四百论，这是一种中观的一个大论，好像中文也有，那中文也有，然后。那个是龙树菩萨跟圣天菩萨大概差不多的位置，那个中观，所有的中观都认同他们两个。然后应成派跟慈禧派来讲的话，他们有些大师不认同那个什么应成派，有些大师不认同慈禧派，有一点这种看法不一样嘛。但是应成派和慈禧派连个都认同龙树跟那个圣天，那个圣天，但是圣天跟龙树都是应成派觉得应成派，慈禧派觉得慈禧派，反正就是所有的中观派都认同那个上师。
然后应审派他有一个特殊的这种故事，就是他的学问，那龙树菩萨自己觉得他的那个是，跟他差不多，跟龙树菩萨差不多的这种学问，但是有一天龙树在印度南方的一个地方去修行去闭关的时候，那个升天菩萨是在他的。跟他一起，跟龙树一起，那个时候那林头那里出现了一个印度教的一个哲学家，他就是说，我跟你们佛教徒一定要辩论，然后我们辩到那个什么样的理论都可以，我们要辩，然后辩了之后，如果你们输了，然后你们所有的那个那林头大学的所有的人都要归给我。一定要皈依我，皈依我们的宗教，然后一定要盖你们的那个教派、宗教。然后这个好像，这种的气势，好像早期的印度是非常常见的一个事情，因为很多历史里面都有这样说，这种说法很多。所以呢，那个时候就那林头的很多大师就是比较怕那个印度哲学家。因为他的名声也那个名字我忘记，然后他的名声也非常大，然后什么他们都觉得啊没有办法对付他，所以就去请龙叔，然后龙叔说啊我不要去，那个弟子神田就去好，然后神田但是呢龙叔有一点这种先你。跟我辩论，我来那个主张那个外教徒的那个人的主张，我来回答你，你来辩我，然后龙叔就是，然后当成那个外教徒的那个主张来回答他，然后他那里辩论之后，就他有一点就是跟龙叔对不上的这种感觉嘛，就是那个龙叔的主张就是那个外教徒那个的主张嘛，所以他有一点对不上的那个感觉，所以他我们在通常历史上这样说的，有一点气了，有一点生气，然后就是那个自己的那个鞋子那种，然后像印度的鞋就是不是我们这种的，就是拖鞋嘛，就是然后自己鞋这样拿来就是这样，他的头上这样，就是我们通常是那个佛珠来这样弱的，然后那天他就是好像没有佛珠什么的，反正就是自己的鞋拿来就是他的头上这样弱一弱，那因为他是自己的上师嘛，而且是一个大菩萨。 OK， 那龙叔说再不要你肯定会赢，没关系，你肯定会赢。然后他们那个师弟就那个什么辩论就结束了，然后龙叔说你这次对我生气，然后对我不礼貌的这种行动，这次你在路上小心，你可能会遇到了有些障碍，然后你在路上小心，这样交代过。然后就什么，然后那他在造去那个路上，就走路的那个路上就遇到了一个贫穷，然后没有眼见的人，然后在那个没有眼见的人说，我需要你的眼见，那个圣天菩萨对圣天说我需要你的眼见，然后圣天是一个也是非常那个大慈悲的一个菩萨，然后但是那给了眼见之后就自己没有一只眼见嘛，对吧，然后跟那个去外道去辩论的路上，然后就是说来说去反正就是他的一只眼见就给了那个没有眼睛的那个乞丐，那个没有眼睛那个乞丐是，等一下去，他就辩论的，那个外道，
派来的。那反正给了眼睛，有没有得到他的那没有眼睛的那个人的眼睛有没有恢复？我不知道，佛经里面有说有恢复了，但是不知道。反正这样就自己的一只眼睛就路上就丢了，这是他对龙树神奇的那个结果。然后到了哪里头？就这个这里有他的那个画像啊，那个印度的哲学家的画像这么画的。等一下，我的电脑充个电。然后他到了那林头之后，在那个印度的那个哲学家跟辩论之后，就当然是那个升天菩萨赢了，然后他变成他皈依佛门，然后呢变成那个什么，他的名字忘记，他也是后来变成著名的一个佛教大师。跟他辩论的那个印度哲学家，这是升天菩萨的一个故事了。事情瓦苏班杜，那他是无著菩萨的弟子，那个弟弟，无著菩萨上面我们讲的无著菩萨的弟弟，他们两个无著菩萨跟释迦菩萨都是婆罗门教家庭出生的，对，婆罗门教家庭出生的。然后印度的一种做法就是，中国也是吧，我不知道，反正就是爸爸的事情是什么，儿子的事情也是这个，这是他们就是世世代代这样做的。比如说父亲是卖茶的，儿子也肯定是卖茶的，父亲是学佛的，儿子也肯定是学佛的，啊，父亲是学那个婆罗门教的，儿子也是学婆罗门教的，跟他们是世世代代这样子。所以他们两个长大了之后，悟住跟释迦长大了之后，就他们的爸爸是不知道嘛，所以就是问妈妈说我们的爸爸做什么事情的，然后那个妈妈回答说，你们不要管你们的爸爸做什么事的，我养你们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恢复大乘佛教，为了发扬光大大乘佛教，为了这个目的而养你们的，所以你们不要去管爸爸的事情是什么，你们去学佛，这样交代的。然后悟珠我们刚刚讲的这样，然后释迦他有一点他的上一班吧，上一班医生的上一班就有一点不认同大乘佛教，然后而且不认同，特别不认同悟珠菩萨。然后他又他这么说的，我的哥哥去森林或者是在山洞里面修三年的禅定，不是十二年的禅定，但是没有修成禅定之后回来写了非常多的论点，有一点比较看不过去的这种的态度有，然后这种空性啊，或者说对，主要是空性这方面的那些论点啊，然后如来藏啊那些方面是事情，当初是我完全不主张的，不认同的。然后有的时候我的哥哥是啊魔王的化身什么的，有这种的说法也有，真的有。然后他觉得这种无我啊或者空性啊这种的理论说的很多很多的话会灭掉佛法，
他有这种看法。后来就慢慢这个哥哥的帮助下，然后他不认同哥哥，但是没有分开嘛，所以哥哥的帮助下慢慢就接受认同大乘佛教的那些看法。比如说我们俱胝论的那个俱胝论根本吧，应该是俱胝论根，有一个论点叫做俱胝论根。哦对，这个就俱胝论，这个是他的非常著名的，他的那个作品。然后俱胝论的他的原本是阿含经啊，阿含经，然后阿含经是没有翻藏文，但是阿含经的那个，对啊，写这些字全部应该是阿含经，对啊，有可能我有错，这个名字上不知道，反正一个需要那个俱胝方面的需要的一个大的法论法本，藏文没有翻成藏文，但是它的内涵就是俱胝论有翻藏文，而且从翻成藏文之后到现在不断的去学五部大论里面的其中一个就是俱胝论。好，然后它的另外一个名称就是辩者，我们那个佛陀的那个智慧叫做辩者嘛，辩者普遍的辩，智慧的智，辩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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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智，辩者智有这种一个名称，因为他的传里面说他会背得起来。9900个论点，他有背诵9900个论点，他有背，然后他在背的时候怎么背的呢？就是通那个大的，他的绳子全部可以放进去的一个这种大的那个桶里面，多了很多油，这的那个油，他装了那个很多的那个油。然后油里面所有的绳子放在油里面，然后去背，然后不吃东西。绳子放在油里面的主要原因是好像它有可能吸收到有些营养嘛，应该是这个意思。然后它有的时候5-6个月不吃饭，有的时候2-3个月不吃饭，好像真的有这个回事，因为印度的那个历史文章里面也有，藏文里面也有这种说法。然后他的那个所有的绳子放在油洞里面，那油洞放绳子放油洞里面的主要原因是，就是吸有些营养。应该有这个原因。然后普遍来讲的话，普遍人们大概我们前面讲龙树无助神铁那些都讲了嘛，但是龙树之后在佛教方面影响力最大的就是释迦，藏传佛教的五部大论里面只有一部其实跟那个释迦没有关系，中观，其他都是释迦的弟子们的论点啊。俱胝论是他自己嘛，然后力量嘛，量力嘛，对吧，量论就是运明穴啊，运明穴，然后般若的那个穴啊，俱胝论，那些都是释迦他自己的论点跟释迦的弟子们的论述，全部是他的弟子们的那个论点，五部大论。然后只有中观不是，因为论述的那个弟子。
其他五部大论的四个，就是舍亲菩萨的弟子，他自己跟或者说他的弟子们的论点，是西藏人当为课本。所有的五部大论的四本就是跟他有关系的。所以那比如说我们汉传佛教来讲的话，现在有没有这个传承我不知道，反正唐玄奘的那个传承现在有吗？啊，唯识论，对，问这个传承现在有吗？对，反正就是玄奘大师也是他的，好像是我详细不记得了，但是他的弟子的弟子，那还是对第四个或者三个的，啊。他的弟子是罗智丹巴，罗智丹巴的慧基大师，没，我说玄奘大师是释迦菩萨的弟子的弟子吧，应该是，如果不是的话，释迦菩萨的弟子，释迦菩萨的弟子的弟子的弟子肯定是，那，反正就是那个玄奘大师那边的那个传承。也跟释迦菩萨有关系。哦，当初是他是那个右部嘛，右部，因为《俱胜论》里面说的大部分的那个主张是右那个右部的主张，但是后来变成唯识，唯识。那个无著菩萨他自己的哥哥的那个帮助下，然后后来无著菩萨又当那个释迦菩萨跟弥勒菩萨中间的那个翻译，真的哦，是弥勒菩萨对那个释迦菩萨这么说的：你对大乘佛家大乘佛法的这种当初的那个不尊重，然后你说出这种对那个无著菩萨的不尊重，然后大乘佛教的这种主张看法他完全不认同，而且你们的这个教法完全不是佛教的教法，这个就是魔法什么的，有这种说过吗？所以你对这种大乘佛教的不尊重，这些来你这一生中间你没有办法看见我，但是你不断的去华阳光大那个大乘佛教的话，你的下一生可以看见我。那个无著菩萨带来跟他说的，弥勒菩萨说无著菩萨，然后无著菩萨对那个释迦菩萨说的，后来他自己也认同这个这种的居民，就是无著菩萨真的了不起的这个方面，他自己后来也承认。其实说他的这种历史的话非常圆满，然后非常非常多，然后就是真的是非常了不起的一个大师，对他的印象来讲的话也是汉传佛教也当初很大，后来好像玄奘大师他们的这种传承好像现在应该没有的感觉，应该没有。当初是对汉传佛教的这种看那这种印象也非常大，而且大唐西域记对吧，大唐西域记里面有他的传呢，那个唐玄奘写的，然后乔兰，差不多，但就是这个年龄是不确定哦，就是大概的就是这样子。然后他的名字叫做邓纳嘛，陈纳。称那，然后那就是释迦菩萨的弟子，
十量论、计量论嘛，这里没有计量论，反正就是阴明学的创始者。阴明学现在，现在的那个藏文的有些阴明学方面的有些法本翻成中文的时候，翻成舍利学。你们听过吗？舍利学。那舍利学这个有意思吗？这个名字啊，舍利学这个是什么意思啊？我觉得这是我自己的看法，舍利学这个任何意思都没有，这是我觉得一个错误的方法，阴明学才正确的方法，所以我是这样认为的。为什么呢？因为藏文的那个舍利学的那个名字叫做鲁扎，鲁扎单独这两个字来讲的话，真的有那个是所笑的这种舍利的有这个意思，但是这个不是他的名字啊。这个计量论或者说那个阴明学有很大的一部阴明学，那个阴明学的内容是很深很广，那个断索起来的一个论点叫做舍利学，那个大概这样的话，阴明舍利学，如果名取这种一个名字的话，有大概有意思。大概讲舍利学的话，我们现在的什么，心理学啊什么的，这种一个舍利是一个它的内容，然后学是那个逻辑，有这种的错误的概念会出现的，对吧？阴明学早就中国的那个佛经里没有啊，然后现在我们也可以用阴明学这个名字来取得更好。舍利学直接翻成中文的话，其实没有什么意思的。啊，你们听见什么舍利学的话，你们大概有什么样的概念呢？舍利学。这是个记住了，那个名字上有什么意思啊？舍利学的话，对。舍利学。归纳分类。对啊，这个有这个意思的话，那就是错误啊。对啊，因为计量论那个计量论，我们下面看到那个舍量论，对，舍量论的那个内容是很深很广大，那个。舍量论里面的有些内容，把它减少起来，弄成一个那个小喇嘛们看的，这个叫做舍量论，把它弄少起来的意思。这个直接讲舍利学的话，我们比如说行利学的话，去学的就是行嘛，对吧？佛学的话，去学的就是佛嘛。那舍利学的话，去学的就是舍利，有意思吗？没有吧。对，就是现在这种的，在翻译方面的这种错误是，我觉得非常多。我自己的中文不好啊，但是我自己觉得，真的这种现在在近几年，大概十几年或者二十几年开始翻成中文的很多法本跟那个。课本有问题，啊，有问题。然后，而且也不是藏文，也不是中文，中国人听不懂的中文，真的，那这个就是真的是不好。那
那不是中文的，中国人听不懂的话就不是中文，对，嗯，真的，嗯，然后特别特别就是这种中观的这些课本，然后运明学的这些课本，犯得非常糟糕，不能说他们，这我觉得不好就对了了。以前那个，中华民国在中国大陆的时候的有些大事，比如说法尊法师，啊，他们犯的比较难懂了，因为他们的那个文学嘛非常的高级，所以他们用的文字那些非常的比较难懂嘛，但是我觉得非常好听，真的非常好听。然后翻的我的中文没那么好，但是我觉得很有意思，他们翻的那些课本法本是非常好用。然后去如果去学藏传佛教的那些论点的话，法尊法师啊，然后还有很多法师，有些名字我忘记，反正他们翻的那些论点去看的话比较好，然后翻比较正确，然后那些名字也是原本中国的佛经里面有的名字，直接把它用起来就好了，干嘛那个创作新的名字啊？比如说舍利穴真的是云明穴啊，本来就中国的佛经就有那个云明论什么的，那个有本来有，那干嘛一个舍利穴是这种一个新的名字把它取的啊？不好，这是我的一种看法而已，没有什么意思哦。然后正呢他是释迦菩萨的弟子，然后在那个量论那个量穴治穴，就是量这个意思，就是佛经讲量嘛，反正就是现在的话来讲的话就是哲学，佛教的哲学那方面可以对得上释迦菩萨的弟子。释迦菩萨有非常多的弟子，然后通常会有五大弟子，五大弟子的意思，四大弟子的意思就是，比如说正大这个来讲的话，对哲学方面来讲的话，可以比得上释迦菩萨自己的意思，那他就是去拿连陀大学，就是学佛，然后当拿连他。的堪布之后，好像在东印度，印度东方的一个地方，现在好像觉得一个阿萨姆，好像那地方去当一个佛学院的主持人，然后去上闭关，然后他曾经写了很多这个。哲学方面的很多很多很多文章，但是没有综合起来的，没有，他学了一段一段一段，然后他的弟子们带走了，然后没有综合起来，所以当他去山上闭关的时候，就想写比较完整的一个佛教的哲学论。然后他有一天去外面，然后他的那个闭关中心的旁边有个大石头，然后他去写那个大石头上面，就去写那个，他想学的那个佛教哲学那个集量论的那个前面的部分，就是供养、敬礼佛菩萨，所有的佛经都有，前面有敬礼那个佛菩萨的那个，他写住了，写了，然后他隔天。出来看的时候没有了，有人把它毁掉，然后第二天也就写了，然后他就隔天来的时候也毁掉，然后第三天的时候他去写了，你是人还是鬼还是神，我不知道，反正如果
你没有别的原因的话，你不要这样毁掉，因为我想写更多，所以你不要毁掉。然后如果觉得你觉得我写的这个不好不对，理论逻辑不同什么的话，你可以直接跟来我对，我们两个辩论的意思啦，辩论。然后他这样写就那个进去他的那个山洞里面，隔天回来的时候真的一个人来等着，是印度的一个外道那个哲学家，可能是他就是那边有穿着那个袈裟的那个，肯定是他。他的名字藏文里面叫做罗本鲍武，印度历史上著名的一个哲学家，诗歌是写诗歌哦，著名的诗歌家。然后那他说，那我们可以辩论呢、啊、如果你服了，你可以当我的弟子，如果我输了，我可以当你的弟子，就是这样就是赌博嘛OK， 这样辩论之后就那我们佛教都当然会说，反正就是释迦菩萨那个什么什么真那菩萨应了之后，就他当出家，然后后来变成那林多的一位住持，那个名字是罗本鲍武了，阿斯里这个鲍武的意思就是汉子的意思，汉子有胆量的意思啊，阿斯里汉子吧，好像这样。然后就写了那个参曼多，就是计量论。那他的曾经他写过的那个短暂的那个，写了很多很多的那些大概的内容，加起来那个好像佛教徒的阴明学的开始啊。他的原本的内容在佛经里面有，比如说华严经里面所说的很多就是运明学的原本，但是没有把它变成一个理论，没有变成一个逻辑哲学，没有那个真那菩萨之前就没有，好像没有，就是佛教历史上好像第一开始啊，真那开始那个有佛教的哲学，那个不就哲学了，运明学。然后这个叫做法尘法师，法尘他是那个真那菩萨的弟子。然后哦，对，这里有一个一定要讲的，就是后来很多人就是去骚扰他，那个真的很多那个外道人啊，或者是很多人外扰他，然后就是，然后他写完了之后啊，他的那个论点放在狗的那个尾巴上，然后满大街上就是载着，这个意思就是不好的意思，就是非常欺负的意思。那个真那菩萨写那个计量论之后，他的那个论点放在狗的那个尾巴上，绑在狗的尾巴上，然后满大街上就看，让人看什么这样。然后他开始写的时候也很多人就不认同，而且是很多这种哲学家或者理论家来就是批评他，什么骚扰他呀，就是他遇到了非常多的困难，所以而且他那个跟那个外道哲学家辩论的时候，差一点他的那个慈悲心，那个、不是菩提心的那个戒就毁掉，因为他当初是他是一个菩萨嘛，然后跟他那个辩论的时候就那个人就有很多这种神通，他有这种妖魔鬼怪的这种神通力量，
然后这样来对付他，辩论之后就这样来对付他的时候，差一点他就放弃他的那个次那个菩提心。然后他手里拿这个一个舌头，他的那个他的目的是什么？就是那个舌头放在天上，这样空中放了之后，他慢慢下来，他到了地上的时候，他想他放弃他的菩提心。啊，然后这个时候就那个舌头没有下来，啊，上面看就文殊菩萨拿着那个舌头说，你不要那么的自卑嘛，对吧？自卑，然后你一定要写这个，然后而你不要破那个菩萨的那个决心，也不用那么的自卑，然后你歇下来。外来的很多年之后，就你的这个论点会变成啊众生的目光会变成众生的灯，灰暗中的那个灯光会变成，然后呢有佛教的那个哲学论，就是原本就是他从真阿菩萨那里来的。他是属于唯识，中观那个四部中义里面属于唯识。那我们时间不多，也快。然后法尘法师就是那个真阿菩萨的弟子，然后他也差不多跟那个真阿菩萨的这种历史我们再不讲，主要是他也那个释量论是现在就是西藏如果有考各系的话不得不背的，一定要背起不得不背的一个根本的一个论，这个叫做释量论。这样吧，然后释迦光，释迦光这个是我好像错了，这个是前面就是这个功德光，也是释迦菩萨的弟子，释迦菩萨的弟子，然后那个律典，我们刚刚讲那个什么三藏的时候，净藏、律藏、论藏嘛，那个律藏是方面对得起、比得起那个释迦菩萨的一个大弟子。那现在就是他的论点成为藏传佛教的，就是学律藏的重要论点，就是他的那些论点，律海藏、律经，那些律经学那个学什么？学无部大论的话，一定要背的一个那个律经，一定要背的一个论点。OK。一个就是释迦光也是那个释迦光跟功德光，这两个就是丘尼，就是二报二圣，其实有一点怪，我觉得二报宝贝的宝，二宝。所以他没有那个庄严的高吗？庄严有。庄严最高。不是他们两个高，他们两个最高，因为他们两个二宝刘庄严，藏文就是这么说的。二宝刘庄严，二宝的意思就是，我们佛法的根本就是，对，就是僧团嘛，
僧团的根本就是戒律，他们两个戒律方面的那个共性最大，啊，这样就好。然后还有十七伴着的，再不讲。啊，那个是对尊者达赖喇嘛弄出来的，啊，但是加了几个，前面的那个十八个那个八个是一样的，然后有法护、佛护论师，佛护就是布达巴利的，就是、桑吉将，佛护菩萨了，然后钦本论就是两顶戒，然后吉祥月城菩萨。月城菩萨知道吧？知道。哦，然后吉天菩萨，吉天菩萨是那个《入菩萨行论》的那个作者。嗯。还有啊，金轮，什么是对吧？金密轮菩萨，这个就是，莲花界，金密轮菩萨，中观，应成自虚派的，中观自虚派的创始者 ，OK， 然后莲花界这个是后来的，莲花界这个是第二代，佛教那个刚开始，藏传佛教刚开始的第二代印度大师，对那个莲花生大师跟菩提萨埵。达尔玛热切的他们那个后面来西藏的就是莲花界，圣界托君，圣界托君南珠的藏文叫做南珠的，然后阿瑟里世子界，他的论定是我们学藏传佛教来讲的话，学般若的话一定有背他的论点。好，然后那全面这个是一个传承的部分，然后后来来西藏的大概可以说最后的影响力也非常深刻的最后一个班智达叫做阿底峡尊者，对，就是最后那个以后就没有印度的伴着的，没有来过西藏，主要原因是阿底峡尊者的那个时候开始印度的中间就是菩提迦叶那边，就是那连多啊、布伽马那些了，那些印度佛教的大学通通都回教徒去。通通都会掉，然后那个时候阿底峡的那个时候来西藏的印度的那个班智达或是大师很多，那个时候很多啊，大概也有的时候一起来十几个班智达什么，因为他们也跑来透命的就是我们现在达赖喇嘛那些西藏的喇嘛跑去印度跟一模一样的，他们那个时候就印度出现了那个大规模上的屠杀那个回教徒的军人来。好，阿底峡尊者是最后来西藏传法的印度大师，那然后他的影响力也是非常的大，噶当派，然后后来的格鲁派都是他的追随者，然后他的教法，其实藏传佛的佛教的四大教派都认同，都有去学，然后这个是几乎菩萨，就是藏传佛教是宋真干部，大概公元七十几开始的，但是真正藏传佛教的出家就是从他开始的，从他开始的。之前藏传，比如说文成公主带去佛像，去那个西藏什么的，那个时候就已经开始佛教了。但是那个时候的出家人就是要么唐朝的僧人，要么印度的出家人，西藏自己本身没有出家人。
然后那个吉田菩萨，吉户菩萨嘛，对吧？吉户，吉户菩萨是中观，又不是，对啊，中观，中观瑜伽部的创始者，在印度那林头，那林头大学它的地位跟学识是非常重大，因为中观有两个嘛，自续派跟应成派，自续派有两个。 那个秩序金部跟瑜伽部，啊，然后秩序瑜伽部的创始者就是吉户菩萨，嗯，他，来台来西藏，然后就是那个时候的西藏的国王，赤松德宗嘛，赤松德宗说我们西藏人也相当出家人，对，就是这个意思。那。 台湾怎么样？台湾当出家的时候，那个传戒的时候，上师对那个弟子说话嘛，那个用中文来说还是用梵文来说什么？怎么样的？那个传戒的时候，你们知道吗？中文，他们那个三坛大戒都是用中文。啊，其实哦，其实。 那个西藏是用藏文的啦，得用藏文的，但是很多国家不是用梵文或者用巴利文，比如说泰国、缅甸、斯里兰卡。然后这个也有一个故事，比如说当初赤松德宗想当那个皇家那些贵族的那个小孩们想当出家的时候，当初是发生那个吉户菩萨不让。 藏文来传教，真的，哎，这个是什么？不知道，好像基督教啊，那些也是好像去皈依他们的那个，法门的时候，好像讲他们那边的话，哎，应该有当初的他们的那个原文来揭穿什么的，好像有这个意思。但是，反正我想讲的就是。 那是吉田菩萨，那个赤松德宗不断的去要求。如果我们学不好梵文，然后也梵文不懂，然后学不好梵文也梵文不懂的状态下，我们不断的这样下去的话，我们自己不学佛，那当个出家也是没有什么意思啊。所以就是拜托啊，就是一定要让藏文用藏文来传教。 就是不断的去要求，很要求很久之后，就允许用藏文来传教，然后吉那个吉户菩萨自己学藏文，然后那个时候只有他一个人嘛，出家就是，然后他那个西藏国王就是派人去，然后那林头那里带了12个。 12个比丘来开始那个传结，从此之外，就西藏有那个出家自己出家的那个真正开始佛法的那个层面，那就是佛像啊，或是法本啊，那些早就有，但是没有真正自己民族的出家，这个是那个什么吉户菩萨开始的，他的帮手啊，就是。 莲花生大师，莲花生大师跟他们两个的功德主藏王赤松德宗，这三个开始藏西藏有真正自己名义上的那个佛法，嗯，他也是这样子。然后这个是简单的一个藏传佛教的那个戒律的传承的一个。 那个就是佛陀，咱们那个戒律是不可以断了嘛，就是一定有那个传统嘛，那就是佛陀，然后佛陀的大弟子舍利子，然后罗诃罗尊者就是佛陀的那个儿子，然后有一个就是阿舍利罗诃罗，就是。 那个罗诃罗尊者的弟子，他是也是一个大。
大乘佛就读，然后就是一个密宗，小密法的，然后就龙树菩萨，然后就是清平，然后下面那两个的名字，我中文我没查到，不比一心娘宝，然后最后那个来西藏人传接的就是寂护菩萨。 那这个就是大概，我算了一下，如果平均的话，一个人需要260几年的这种粉，我分的嘛，大概佛教就有2500多年的历史嘛，从佛陀开始，然后几天菩萨来西藏的时候，大概第。 80几，第80几，那从佛陀以来，几天菩萨的那个时间，就是分成佛陀、舍利子，然后罗侯罗尊者那些，上面大的分的话，一个人得200多年。那但是，那我们前面讲的龙树菩萨是非常长寿的人。 对，600多年。然后最后的那个吉祥菩萨也是真的是活了，他的长寿也是90年，90年。然后那个上面的那个什么阿舍利罗诃罗，这个也是活了很长时间，有些法本里面有说170。 几年，啊，那这样算起来也是也没什么很奇怪的现象。但是，反正藏传佛教的传戒的历史就是这个，从佛陀开始到那个寂护菩萨，寂护菩萨开始到现在没有断过，中间差一点点断了，就是郎大妈，突破哦。 郎大妈灭佛的那个时候就差一点点断了，但是没有断过。对，那从此之位到现在，比如说现在传戒的大师里面比较传戒最多的应该是尊者达赖喇嘛，然后他的那个传戒的那个一个一个一个可以啊几。 接下去的话，就是到那个吉祥菩萨。那吉祥菩萨以上的那个历史是属于印度的历史，我们详细的真的不清楚。但是大概就是这样子，因为那连如果那连陀的那个戒律真的没有断过，直接从佛陀到那连陀这附近没有障碍的话，障碍没有断过的话，藏传佛教的戒律。 是真的是直接跟有那个佛陀直接有串联下来的。然后这里面有想提到的，就是藏传佛教本来就没有比丘那个什么比丘尼的那个戒律本来就没有，因为当初印度当初有没有比丘尼不知道，比如说。 佛教刚开始西藏的时候，在印度有没有比丘尼不知道，但是那个时候，为了那个穿比丘戒的那12个比丘，带了只有12个比丘，没有带比丘尼，就这样，本来就藏传佛教没有比丘尼。 为什么我要讲这个呢？因为很多网络上的这种文章说，藏传佛教恢复比丘戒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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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种很多，因为藏传佛教本来就没有有过比丘戒，所以就没有这个恢复的这个没有的。那再重现一个创立的话，可以，好像大宝法王有 case 做这个事情。 都会，成功不成功？现在不知道，反正就大部分有
跟台湾的比丘尼一起，就是那个台湾的那个比丘尼的那个传承带来西藏，有这个目的跟想法，已经大概做快完成的那个过程。好，那现在剩下半个小时，我们让给你们，然后你们来。 问我问题，喇嘛请教，藏传佛教不断的在讲空性，啊，但是在藏传的很多修行上用了很多的唐卡，很多的图像，在解释这种佛经的问题，请问这个相跟要传的空性。 这个之间如何产生？有没有那样的一个，互相帮助，而不是互相产生矛盾？为什么？因为在我们读过的《金刚经》里面有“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会有这样的经文，但是在修行上又要不断的看相，如何解决这种问题？谢谢。好，其实这个。 我觉得了，真的是完全不是一个问题啊。因为我们自己也是存在啊，对啊，不是相的问题。比如说我们坐的那个地方啊，椅子啊，桌子啊，然后就是所有的一切都我们就是眼睛里面就看得见、摸得到、闻得到。那我们那个相的这个是。 如果有这个具体的东西，才有办法论空性，对吧？如果没有这个具体的东西，或者没有这种画像，或者房子什么，没有这些的话，我们从哪里开始谈空性？有了这个，所以我们去找他们的根本，他们的真正的相是怎么样？ 他们真心本心是怎么样？就照这个时候得到的答案就是空性，这个完全不矛盾，而且有帮助。不用什么做作，就是空性，所谓的空性不是没有啊，当然不是啊。如果没有的话，干嘛我们去学什么佛啊、什么三世恶业什么的？ 不是啊，那所谓的空性是什么？就找一个东西的本质，根本的它的那个存在是什么东西啊？就找这个时候就找不到任何一个存在的东西，这是那个东西的本质根本，那个叫做空性，这个。 不用任何操作什么的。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现在看同时，大家看这张相。嗯，这张相基本上在外相上应该是一致的。嗯，但是每个人看了这个相之后，要找到他的一个根本的时候，体验到的空性，每个人会不会一样？肯定一样。如果不一样的话，你照的是不是空性？ 请喇嘛就这张像，就喇嘛看了这张像找到的空性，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没有没有，我没有找到空性。对对，我说的就是佛经上面的理论、看法、逻辑那些来说的，我没有找到空性。对，不会不会。 如果我们找到的，我们所谓的佛经里面所
这个描述的这个真相，如果每一个人的找到的那个真相不一样的话，那一个就是真的不是空性。就是佛教的理论里去看的话，就是如此，真相只有一个。去最好去上一下中观的课程了、啊。基本上，在讲空性的时候，其实认为说这是没有。 没有常依不主宰的这种性质，所有的东西都是因缘有，而且都是幻化的。那但是这种因缘有又不无碍于假有，所以这种认知必须要靠修行去证悟它。所谓的空其实是当体即空，从《心经》上来看就是空，色外非空嘛，就是空在空的本身，就是色本身就是空。 它的当体本身是你要去观它，去体证它，去认识它的这种空性，而不是说去把这种相去指使它。比如说，我们看到唐卡，如果我去指使这个唐卡是一个很崇高的东西，我去把它执着它，那其实违背了空性了。那如果说外道的人，他看这个唐卡，他不会认为这是一个很神圣的东西，他可能去用不尊敬的态度去看它。其实这个也不是符合佛法的道理。 因为他就是执着他的看法是对的，所以这种执着其实是我们学习空性所要去破除它的了，这是我的理解哈，谢谢。可不可以请教，就你学过的中论来看这个唐卡，请问你看了这个唐卡之后，用你所学到的中论，能不能讲出你所学到中论的？ 这样的一个空性的概念，我觉得师兄可能是把空性和我们所，就我的理解啊，是就是如果讲不礼貌或是不对的地方，请不要介意。我觉得师兄可能把空性当做一个怎么表面上的东西了。其实我看这个唐卡，如果我了解空性的话。 我看他，我心里会尊敬他，而且这个佛像在这边，我产生对他的恭敬。我是利用这个佛像来激发我的这种对佛教的信心，而且我这种信心是不可以执持的。当我去执持他的时候，其实那也是违背了空性的道理，就空亦复空。其实这个在中观的道理是一直在强调的。那我这是跟大家报告。好，那个刚刚。 刚刚，我们在中间休息的时候啊，是想问我一个问题啊。我现在可以这个我自己想，我自己知道的有些理论来，这方面我介绍一下。因为比如说前面我们讲智慧，然后禅定，然后那个戒律。 然后智慧的时候，我讲的就是我们该做的、不该做的、好的、不好的这种细细的这种的那个去分的、分得清楚的那个智慧，我说的就是这个。那刚刚师兄问我说，那比如说你们西藏，就是有智慧的，或者说佛法上面的这种智慧。 高明的比较多，比如说尊者达赖喇嘛也好，说历史上宗喀巴或者什么的，那后来的其实佛法方面的这种，成就之后的学者西藏很多。那为什么你们的那个历史的走向是比较那么残酷？比如说丢了国家，或者丢了自己的故乡，然后再文化，然后那民族都是现在就是一件就是一个。 危险的状态，为什么产生这种？这其实我这个问题，我觉得问得非常好。那是因为我们的那个西藏人是因为到了这种地步，因为那个我们佛教里面的那个智慧学的太多了。对，佛教里面的智慧完全就是。 别人放在中心，自己在外面的这种一个学问，世世代代你们看了、哦，
从我们刚刚讲的持诵的一种开始，到现在今天的那个位置上，西藏的多少人出家了？我可以肯定的说出来，在家跟出家比起来，肯定是在家人多。为什么呢？出家人多，世世代代在家人，比如说我们有些唐诗里面的西藏的那个时候的西藏的人数，大概说的就是现在的这个人数，现在是700万左右，唐书里面的数字这样子，那今天也是700万，为什么？对啊，剩下的全部那个时候我们那个健康的那个卫生方面比较没有那么好，所以其他往生的他肯定很多，但是主要的原因就是出家。今天你去西藏，一个寺庙1万、2万、5千、3千，1、2千的很多很多。哦，是因为佛经里面的戒定慧学了太多太多了，所以就是命数，然后真正。真正就是我们中国人三个原因，对吧？真的是自己放在中心，去找利益，世间方面的利益，对吧？大仗，这些就是真正的那个戒定慧，世间的戒定慧。佛法的戒定慧就是完全就是跟相反的一个东西，所以它的结果也是现在的西藏的这个结果。所有的聪明的人，所有的人才，都是画在佛教上。当然，这样就好了。喇嘛所讲的那一块啊，其实我之前也有想过这种问题。但是我是认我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啊，就是西藏虽然西藏的很多人民现在流亡到变成流亡的政府或是流亡在外地，但是从达赖喇嘛的尊者上面看起来，其实他对佛教的施行上来讲，我其实从他上面来看，他对国家到被中共压迫到这种情况，他并我并没有感觉他的一种嗔恨心在里面。其实我认为他是一个很高的修行者，也就是说西藏的现状来讲，从世俗法来看，也许是对西藏人民是很不公平的一种凄惨的状况。可是如果从佛法的修行上来讲的话，其他的这种道就是修行的或是他表现的状况来讲，反而会让人对藏传佛教这种落实他修行的情况下会更加的崇敬。这是我个人的看法了啊。那我在刚刚补充刚刚师兄那个空性的讲法，就是说，其实我们上次在学林马派的那个四倍观音的这种观想的时候，在观想自己的上师或观想四倍上音在自己的顶上这种情况，其实最后还是要观它为一道光，一道空，跟空相结合的。所以表示说，它这个空性是一直在让你去提醒你注意。当然，这种空性的证悟，我们其实是没办法证悟它的。但是在这个修行的过程中，它是一直提醒你的，就是说让你去关照它，就是说像类似说毗婆舍那这种关照的方法，一直在把这个修行跟空性的这种次第过程中呢，是结合在一起的。所以这也可以看得出来，藏传佛教所用的方法其实是比较就是说比较有系统，而且是比较就是说能够关照到我们现实生活的一些情况的了，不会说就叫你老实念佛。当然对单纯的来讲老实念佛是好的，但是对我们这种妄想很多的人来讲的话，其实用这种关照的方法来讲的话，其实透过你对这种佛菩萨或是的这种上师的教导的一种崇敬的心理，来净化你的心理，然后再跟空性结合，这样子其实也是一种比较的说适应现代人的一种方法了哈。这以上，谢谢。好，谢谢。然后比如说西藏人流亡到印度，然后
去做的就是佛法，啊，现在就是英国、美国或者欧洲，全世界都有，可以说比较发达的一个那个什么叫宗教团体，就是流亡西藏人去弄的。政治方面其实没有什么弄什么东西来，没有啊。大部分的那个力量就是化在佛教上。对。然后就是上次我说就是无常，对吧？无常就是我们大乘佛教的大乘佛教徒的一种病，真的是比较一种病，就是空性。空性当然是非常重要，没有空性，我们没有办法去修任何一个啊秘法呀什么的，都完全没有办法，然后完全没有办法对付这种无明啊、烦恼那些，没办法。但是空性的这种智慧的基础，皈依无常的心，无常，然后出离心，那些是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根本。对，我自己来讲的话，现在我就是每天都对自己说的话，你去皈依，真的，比如说自己对自己提醒的就是皈依。我们一个佛教徒来讲的话，是不是佛教徒就是看皈依嘛，对吧？这大家都知道，皈依是我有个上师，不是这个意思，我有个师父，完全不是这个意思。你有没有皈依三宝？其实你皈依三宝的这个，我们现在有些部分就是比较特殊的情况而出现的，比如说我们皈依三宝了，开个本子，开个什么证明给，然后什么什么给个名字什么，就是证明。其实皈依这种事情是没有办法证明给的，谁都开不了这个证明，真的。这个心态上的两种心态的，跟我们前面刚刚讲。然后你如果想皈依三宝的话，你不一定，其实有上师更好，但是不一定要一定要追随一个师父。皈依三宝是自己去皈依的，佛像前面也好，如果你没有佛像，你任何一个佛法上面的东西，你自己去在观想当中，这样一个你可以皈依三宝，这个一个心态上的一种决心。 OK， 皈依，然后皈依的功德是非常大的。佛陀说的，如果皈依一堂皈依的那个福报，如果说一个具体的东西的话，3000、2000大劫的世纪装不下这个皈依的那个福德。这是佛经的那个说法哦。杰布松说那个日期呢，东森迪昂诺德琼，意思就是直接翻成中文的话，就是你皈依一次皈依的那个福德，如果有外装的话，3000、2000大劫的那个空间就装不下，就是这么说的。反正就是你的那个功德大不大什么的，反正一个佛教徒需要的就是皈依，先去看一下。真的，如果真的想学一个佛法的一个人，真的就看一下。我们有一种说法，就是摸着良心，是不是摸着良心说话，对吧？真的摸一下自己的，到底自己的心态上撞的
那个皈依是怎么样去考察考察。如果真的你的这种皈依的心态够大够强，你可以去思考无常。对，然后去，如果你装得下这种生气的，下这种无常的心态之后，就有办法空心了，发菩提心了，真的有办法。我们人的智慧，人的人也不能讲，众生的智慧，是佛教徒的概念，就是无量的、无限的。啊，我们如果是滚一锅水的话，就干掉嘛，对吧？但是我们人的智慧是越去训练越就是无限的，它会可以提升，提升到佛。所以，有一旦我们真的有办法看破无常的这个状态之后，你去学空性，有机会，有办法。对，大概我想说这一段话。所以我们比如说你们学过密法的，比如说七灭明定，那些都学过，也观定过，啊，对吧？我也是，我也去学过这些，也观定过无数次，啊，但是我现在还是就是对自己提醒的就是。对，基础是不是佛教徒的一个标准定义，真的有没有皈依三宝的这个来看的。真的有皈依三宝的话，需要具足两种心态，我刚刚前面讲再不要说。那一个就是很明显的怕轮回，对吧？怕吗？从早上起来到晚上睡的那个时间，大概几个小时，几个小时后去做的香的大部分就是轮回的事，对轮回有功的，对街头没有功的。对，我们做的大部分就是如此，出家人也好，在家人也好，在家人更不用说，我们可以去某个山头上的出家，或者在三大寺，或者藏传佛教的那些寺庙里面去看，就是度数方面花的那个时间比较多，真的很多。但是看心态上嘛，我们摸不到。那按照你们自己的日常生活中可以看的，自己来看，真的做的哪一方面的那个贡献是比较多，看得出来，这个非常重要。真的真心真意的想学一段佛法的话，就是注意这些方面，然后你要了这些基础之后，真的你有办法去学空性，然后这种立即成佛的这种密法的高级，这种也真的可以啊。你还没有入门的话怎么办？我不是说你们没有入门哦，真的不是，但是一定要考察，不考察会浪费时间的。好吧，那我们可以接受吗？还是还有十分钟，你们有问题可以问。不要，可以了，不要。请教一下喇嘛。嗯。那刚才提到的五地的话是见地，见到了啊。哦，见到。哎，见到的话是不是就算是入圣？还是说，见什么道？是不是见空性之道？对。那在这之前和之后到底有什么差别？那感觉在我们的体悟上
到底见到还没有见到，是不是在我们身体上，啊，有形的和无形的有什么特别的觉受？嗯，这样。嗯，得见到的人当中，可以怎么说吧？他的身体是有限的、无限的都有。比如说，我说现在是一个，这里叫假仙道。我，比如说，一个人，一个凡夫人，现在是假仙道。假仙道还是凡夫啊？对啊。那他的身体是什么？他的身体是凡夫的身体，没有任何一个特点。那假仙道可以直接变成仙道，那个时候他的身体还没变成那个意识身 OK， 然后他的那个感官空性的那个智慧会变成那个见性限量，那个时候他跟我们的那个菩提心一般的菩提心，哦，他那个结合的一个那个修成的真果，就是你的一生身体可以变成一生是变成一生是之后，我说了嘛，你可以让别人看见，也你可以那不要让别人看，你可以偷偷的，哎，你可以活到几千年，你可以活到几万年，这是佛教徒的那个般若的理论来拿出来的啊。所以就是这么说的，新教的那个道路上到了见到之后，生死是自由的。主要是这个身体的关系，这个身体变成这种一生是之后，就生老病是从哪里来的？本来是从无明来的嘛。主要关键就是这个身体啊。这个身体离开了那个我们的灵魂，离开身体叫做死。那这个上面就是。有些毛病就是叫做病，那个身体的那个改变叫做老嘛，对吧？这三个都是这个身体而来的，所以这个身体变成一生化之后，没有生老病。直接讲的话，他还没有成佛，但是你已经生死自由了。加行道里面是不是所谓的着火定还有明点，这些是一定要修持的？不要，可以不用修持。不要。我们哦，这个一定要提醒了。我们有一次上次降到那个修那个什么密法的那个奇妙面点的一个意识身，这个跟我们现在所说的那个新教的那个简道的那个意识身是不一样。完全不一样，而且他们两个的那个印跟过的印也不一样的，啊，不一样的。马这个巴切吉萨，那通常有一个师姐，他今天休假了嘛，以后有些那个佛经的那个字，我没办法直接翻成中文，所以他那个到了见到时候的那个医生，他也有一个特殊的印，他怎么产生？比如说我们这种凡夫的身体的话，他怎么产生？他有个过程嘛，对吧？啊，他的大部分的成分是从父母那里得来的，对吧？就有这种一个过程嘛。那个大菩萨神人的那个身体怎么也弄来的？比如说怎么样产生这种
这种一个身体，它也有一个原因。我们比如十二缘起里面第一个就是无明嘛，无明 ，OK， 那无明开始都会出现出生有这个身体，然后生老病死，要这样转来转去的，对吧？哦，那个见到得到的那个一生的身体，它也有差不多类似的因果关系，但是这个我没有办法讲，我说不出来那个中文。那个名字是非常难的，下次我想办法这上面写了短短的几个字来跟你们分享。所以说这个加行道的这个着火和这个修这个明点这些秘法的话，是基本上其实没有必要的，是不是？啊，和我们真正解脱其实无关，还是它算是一种助缘？这么说了，我们通常怎么说的？秘法是比较短时间内可以得到那个成果。比较快，我们通常会说方便法嘛，对吧？就是比较快，有办法比较深。然后，那个行教的那个道路来讲的话，比如说质量道跟加行道是一阶，三大二乘七阶去福德质量跟那个那智慧质量联系起来去成佛嘛，对吧？然后质量道跟加行道就是一阶，好，很长。如果你有办法修那个玄妙明点，然后那些秘法的那些事情的话，也可以。其实也这种说法也有，到了加行道之后就密跟性不分，密法的那个道路跟行教的那个道路部分，有这种说法也有。但是反正就是看你的慈悲心的力量，那个跟你的智慧的深度。学密法也是看这两个，学行教的那个五道十地也是看这个。五道十地怎么分的你们知道吗？比如说质量都有三个，下中大，下中上，那些是怎么分的知道吗？它的大是怎么定的，它的中是怎么定的，它的小是怎么定的，就是空性的那个明显度，你了解空性的那个明显度来分的。对，空性大概有一个判断上的理解，然后有处理性，真正的处理性，然后这加那个在判断上的理解比较清楚，就质量到第一个。我们如果判的，有可能有人会判得出来空性的有些道理的类似的这种，有可能会了解，但是处理性没有，对吧？如果你有处理性加一个空性上面的比较明确的没有错误的一个判断性的这种一个理解，质量到第一步，然后这个空性的那个了解的那个深度越深越深越深，就是到质量到中上，然后破那个加行道，加行道有三个，三个都有三个三个，总共有九个，这个全部就是空性的那个明性，了解空性的那个深度来区分的。然后到了见到
就是见空性，完整的空性就见到了。然后这个作为一个目标或者一个一个发起吧，反正这个用来去修道就成佛。对，空性就是这么去学的。好，那时间到了，我们回想，谢谢。三十二页，这个念藏文的哦。娑那门的耶，唐杰子巴涅，陀涅尼比扎那旁杰，南杰巴隆出巴依斯宾佐连卓阿卓尔修，将杰巴森乔仁波切，马杰巴那杰杰尔杰，杰巴娘巴咪。贝沃拉修杰巴沃杰达兰钦巴当昆德桑波德扬德贤德德达昆杰吉斯达罗杰格瓦德达当杰拉德桑杰古斯姆尼比钦拉达去年门杰拉丁比钦拉达金德门杰丁比钦拉达Chidara Ngua Mala Dabashyo